应该是某位高人在修行什么神通。季无忧擦了擦嘴边的血迹，笑道：不必紧张，各位长老约束各峰弟子安心修行，开山大典近在眼前，各类事务繁多复杂，如今我渡仙门又要送走一批修行有成的弟子，安排好他们才是要紧。各位长老对视一眼，大概明白掌门知晓什么内情，各自答应一声，领命而去。季无忧那苍白的面容上流露出了少许的笑意，他想了想，便负手驾云，朝着小琼峰而去，留下了一路轻咳。飞出不过数百丈，掌门身形引入空气中，也让门内不少探究的视线仙识无法继续追踪。稍顷，掌门的身影出现在了小琼峰丹房大阵外围，对着丹房中的李长寿传声咳了两声。周遭大阵顺次开启，掌门踏步向前，身影几次闪烁，出现在了丹房前。然而丹房中的李长寿静静地坐在那儿，片刻没有动静。季无忧轻轻皱眉，我好歹也是名义上的掌门，怎么也该出来迎接一下。但是随之季无忧就轻咦了一声，发现坐在丹炉旁的李长寿有些不对劲儿，具体说不出来，但总感觉像是空壳一样。也是掌门来得巧了，李长寿此时正在凝丹的关键时刻，心神收束在了本体。本体呢，就躲在3500里之外的一处地下石缝中，注视着那口药鼎中不断闪烁七彩光芒的丹药。刚才放掌门进来，已是李长寿仅能的分心了。不过也就耽误了几个呼吸，李长寿本体迅速施展遁法，遁出数百里。成丹前的各个步骤，他能做的都已经做了，是抱还是稳，就看这颗丹自己的造化了。小琼峰丹房的丹炉前，李长寿的身体颤了一下，一缕心神归于此地的本体指道人身上。他立刻站起身来，对着门口的季无忧做了一个道揖：掌门恕罪，弟子正在琢磨丹药，一时无法回神。无妨。季无忧笑了几声，迈步进入了丹房中，心底顿时释然了许多。掌门怎么突然来了？李长寿在宝囊中取出一张椅子，放在了丹房正中，恭敬地请掌门入座。季无忧笑着问：长寿啊，你近来修行可顺畅？回掌门，弟子修行还算顺畅。季无忧点点头，沉吟两声，直接道：这段时间山门外不断有动静，可是你在修行神通？李长寿下意识的就想否认三连，怎么会呢？不可能，弟子哪有这种本事？但看掌门似乎已十分笃定，8成是已经有了确凿的证据。这个确实是弟子不小心做出来的。此前那60余次，以及最近这半个月内发生的100余次，都是你做的？弟子在炼制一种特殊的丹药。李长寿有些尴尬，不过弟子都是在仙门范围之外，近来也将炼制丹药之地放在了地下，如此也只是大地轻轻震颤一下。炼制丹药是好事，但要注意自身安危。季无忧随口教育着，又注视着李长寿，压低声音问了一句：长寿，你在炼制什么丹啊？怎能闹出这般动静？弟子一时也不好解释。不必多解释，贫道就是纳闷问一句。季无忧笑道：既然确定是你搞出来的，那就无妨了。稍后贫道就通知门内，让他们安心修行。长寿啊，你这般炼制丹药还要持续多久啊？这个
李长寿仔细的想了一下，突然意识到了什么。哎，刚才那颗丹没爆。还请掌门稍等，我推算一下。李长寿答应一声，这一具指道人站在季无忧面前，3000多里之外，本体急忙探查那颗丹药之所在。小药鼎安然无恙，其内一颗丹药散发着七彩霞光，外有一层阴阳二气缠绕，其内有5颗星辰互相追逐。稳定了。李长寿眼睛一瞪，赶紧拿起玉牌，整理此前这颗丹药的炼制过程，所用的各类宝材、药材的剂量，加入各类宝材的顺序、时机、仙力的控制曲线等等。这掌门大人简直是我的福星啊！李长寿小心翼翼地探查这颗丹药的种种特性，将心底的欢喜压了下去。这说明了什么？先言就要报，哎，不报怎么搞？只要报得好，成功少不了。李长寿确定这颗丹药确实彻底的稳定了，且达到了自己的预期所求，立刻将此地布置收拾起来，朝着下一个临时场地进发。渡仙门内，李长寿的指道人前后表情没有太多变化，此时已经给出了掌门一个确切的时间。掌门，最多再有半个月，弟子就能将此丹完全炼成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季无忧笑道：哎呀，开山大典在即，莫要因此事惊到了那些要来拜师的子弟。长寿，你可有收徒的意愿？弟子刚刚圆仙境，收徒怕是有不妥。哦，也对也对，忘了你不便公开自身境界。季无忧撩了一下道袍下摆，站起身来。如此，贫道就不耽误你琢磨丹道，若有所需，便来渡仙殿中寻本道。哎，门内最近事多且烦，贫道也无法静心闭关。掌门您有事，尽管吩咐弟子就是，还请掌门多多休养。善。季无忧摆摆手，自行驾云离开丹房，身形隐于日光之中，转眼消失无踪。李长寿稍微松了一口气，又有点疑惑。虽然上次借太清道函让掌门知晓我跟大法师相识，且得了大法师给的好处，但掌门为何对我这般客气？李长寿也想不出个所以然来，只能把这归类为大法师名头响亮。哎，搞事搞事！指道人坐回丹炉前，开启丹房周遭各处阵法，一缕仙石环绕在小雄峰上。李长寿全身心地投入了自己的化身大业。核心丹已经成了，金仙境指道人最艰难的一步迈出去了。不能着急，稳着点。一颗丹药的炼制成功具有明显的偶然性。李长寿更换了一处实验场地，按照此前的做法，回味着之前的手感，完美复制了前次炼丹的过程。结果嘣爆了。但是这一次是在最后一瞬丹药爆炸，李长寿敏锐地捕捉到了爆炸之前丹药内部五行之力的细微变化。总体而言，丹药已经稳定了。根据这一次的细微之变化，李长寿立刻反向推算，迅速找出问题之所在，做出相对应的调整。第2次成功，第3次成功接踵而来。又过了2日，引发了6次灵爆的李长寿看着面前摆放的那一颗颗仙力核心丹，总算是露出了心满意足的微笑。接下来的事情就好办多了。李长寿取出新型指道人，将一颗丹药小心翼翼地放入了指道人腹部的重重禁制之中，让这丹药成为了禁制的核心。下一瞬，七彩仙光闪耀，这纸人浑身上下数十个夹层中的禁制缓缓亮起，一处处仙力被沟通，自行运转。李长寿的左手抵在这纸人的背后，注入一缕缕仙力，临近金仙节点，突破金仙节点，
一处处仙力经由指道人丹核心，在指道人体内各处迅速运转。片刻之后，李长寿轻轻地舒了一口气，本体施展土遁，消失不见，心神落在了这一具指道人的身上。他此刻并没有自己想象的那般开心，无他，这个东西造价太贵了。指道人的一大优势就是廉价，而这金仙境的指道人，不算此前研发期耗费的海量宝材药材，单个儿的造价比天仙境级指道人贵了差不多60倍。单单是对灵树树浆的要求就相当的苛刻，必须是1000年年份之上的树浆才可以构筑出这般的指道人。不过有金仙境化身，自己外出做事也确实能够方便许多。此时综合来看，指道人之法的最大优势反倒是成了指道人没有任何灵智，就如同一具能够承载自己心神与元神之力的身躯一般。试试威力吧。李长寿闭目感受，感觉这指道人控制起来更为灵巧，通过核心丹操控仙力也变得更为轻易。心念一动，指道人身周涌出淡淡的烟雾，一名中年男人从中走出。这就是这具指道人的外貌了。李长寿试着放了几道术法，这威力确实不错，内部的仙力稳定。接下来就准备测试各类极限条件下的指道人稳定情况，比如被300个金仙境壮汉围殴等等。但他刚有动作，突听雷声阵阵，这指道人抬头看去，一层黑云遮蔽星空，浩瀚天威突然显现。一缕李长寿无比熟悉的道韵锁定在了这一具指道人的身上。金仙境化身需要渡天劫？不对，这不是天劫，这是天罚。李长寿的嘴角疯狂抽搐几下，这具指道人却是立刻对着空中做了一个道揖，口称弟子愿领责罚。话音刚落，头顶轰鸣声震耳欲聋，仅仅数百里直径的黑云却散发出了让金仙境都胆战心惊的威压。李长寿对此只能够报以苦笑，我辛苦了这么久，终究是白费了功夫。天道不允许纸人拥有金仙境战力，为什么？其他大佬的化身都有可能拥有金仙大罗级战力，我虽然取巧了许多，也不允许纸人产生自己的想法。莫非问题出在了这儿？我现阶段当真没有批量生产金仙指道人的打算，而且这消耗宝材的数量我也是用不起的，最多就是把刚才准备好的材料炼制成功的12颗核心丹都组装起来罢了。不说了，感谢天道老爷百忙之中来批，这具指道人唯有舍了。咔嚓一声，空中黑云一哆嗦，一道水桶粗细的紫红色闪电竖劈而下，指道人认命般的闭上双眼。李长寿的心神迅速回转自己本体，立刻就要从地下远遁。一抹天威悄然降临，突然锁定住了李长寿的本体。而那道紫红色神雷在即将砸到指道人的瞬间，诡异的拐了个弯，竟然在指道人头顶3丈划过。神雷横飞数百丈之后，在空中走出了一个之字的轨道，径直没入大地。大地之上出现了一条直径数十丈的深洞，其内的土石凭空消失不见。而在深洞底端，李长寿只来得及撑开10多层仙力屏障，就被雷光给直接吞没了。是什么鬼啊？天罚会拐弯，这谁招架得住啊？这地下，李长寿哇的一声就喷出了一口鲜血，但是浑身上下仙光闪耀，在刚才那一击之下并未受重伤。道理我都懂，但是为啥会劈到我的本体身上来？李长寿听过炼丹时出现逆天灵丹，天道降下天罚，要毁掉这般丹药。炼气时炼出逆天灵宝，天道也会降下天罚，毁掉这般灵宝。
自己的指导人完全算是法器一类的吧，而且绝对没有半点灵智，完完全全就是自己的一件特殊法器。刚刚天罚神雷明明是直接劈向指导人的呀，这之字形的神雷也太过分了。正此时，空中又有一道天雷落下，李长寿浑身的仙力涌动，左手高举，掌心绽放出一缕缕仙力，化作水火太极图，缓缓旋转，硬汉神雷。但是神雷之力过半，李长寿掌心太极图炸碎，结结实实的被轰了一记，后背道袍被扯开，留下一条焦黑的伤痕。这还讲不讲理了？这般话是不敢骂的，李长寿只能在心底默默吐槽。他迅速跳出深坑，随手将那具指导人收起，身形朝着一侧密林飞奔。空中那滚滚黑云迅速凝成了一小朵灰云，稳稳地停在李长寿的上空，时不时的就降下一道紫红色神雷。面对天劫，李长寿无法躲藏，只能不断的硬扛。还好此时已非刚渡劫时，哪怕再遭上12道天罚，李长寿也不会受太重的伤。此刻他无比的想念云霄仙子的混元金斗。渐渐的，天罚落下的节奏悠闲且惬意，宛若有一位老人坐在这一朵灰云上，泡一壶上好的悟道古茶，冲一口鸿蒙灵犀，再细细品尝，顺便甩动一下天罚之鞭，啪叽啪叽。不是这个声。灰云下方那道身影东躲西藏，道袍破烂，抱头鼠窜，跑起来那都是那般的潇洒英俊。但是李长寿很快就意识到了，自己带自己的指导人挨过天劫，也是变相的保住了自己的心血啊！天道认可了自己的金仙境指导人。顿时，李长寿在对着宝囊吐血时，又露出了灿烂的笑容。